以后咱就做朋友就好啊，那较单纯啊。你是要创啥啦？我是陈静雯因某。大人的爱情很复杂，相处了一辈子，然后现在 ，surprise！ 哦，啊，你外口是有查甫人啦？我想要搬出去住。那你，你敢要搁等伊？每周日晚间九点，华视《俗女养成记二》。